真是有毛病。瓜子，告诉他，他才有病，浑身上下都是病。小姐，这……没事，说，我罩着你。王爷，王妃说，你浑身上下都有毛病。华生，告诉他，他管不着。说，王爷说你管不着。瓜子，告诉他，他根本就不懂我。华生，告诉王妃，他不说我哪儿懂。华生，告诉他，真的懂不需要说。瓜子儿，告诉王妃，本王爷又不是算命的，哪知道他几个意思。华生，告诉他，本小姐不需要他知道。哎，这花生瓜子都是用来吃的，可不是传话筒的哟。哼，确实没意思，莫名其妙。是啊，会跳舞的公主都有意思，你找她去啊。我找她？你要去找风一号去卿卿我我是吗？是啊，我巴不得你赶紧走呢。走就走，谁不走谁孙子。哎，小姐。